新北市举办线上校园版学养机的教师研习，而市长侯友宜也特别呢参与了 DIY 体验，肯定呢技职教育把专业能力落实在真实情境中，守护校园的健康安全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参加血氧机 DIY 体验，并和线上研习的教师互动，鼓励教师引导学生运用技职专业发挥创意，制作与疫情有关的各项仪器。我们看到耳温枪、热显像仪，甚至口罩，都是由我们技职高中的同学们制作出来。今天特别看到我们同学们又自己做血氧机，来面对隐形的缺氧，如何透过云端的系统的运作传到 LINE 手机里面去告诉所有的这些确诊者，能够了解整个身体状况。运用电子资讯专业，透过感测器、单晶片为控制器与程式撰写，创造出校园版血氧机，让师生在真实情境可以落实专业技能应用。而这次将血氧机引入技职教育的教学现场，也算是为防疫工作尽一份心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